天气真好。好什么好啊，这样的天气就适合在树下睡觉，不适合去干活。谷仓里的谷子正好拿出来晒晒，还有磨坊里的一车麦子也该磨了。哎，这么多事儿真是烦人。哎，师傅，你是去谷仓还是去磨坊？磨麦子可比晒谷子累多了。嘿嘿，那你去磨坊吧，我还是去安静的谷仓好好想想接下来要教你什么功夫。好，师傅，我去了。哎呀，终于走了。睡觉去。大太阳底下工作很容易中暑的，反而影响工作效率。不如先睡一觉，等太阳下山了再晒谷子，这才是正确的选择嘛。哎呀，地上太凉了。再去拿点儿。你好，我的午餐。你好。瘦高高。想去哪儿啊？你想去哪儿啊？别过来。无路可逃了吧？对对，终于可以吃到自己亲手做的鸡料理了。不不不，别吃我，我有禽流感。放心，我们会高温处理的。没人可以救你了。你伤口上，我马上赶到。师傅呢？师傅，你要教我功夫了吗？这两只黄鼠狼居然想吃我。这种小角色不值得为师出手，还是给你个机会练练手吧。明白了。招惹我师父就是这种下场。你别过来。想吃我。师傅，要教我功夫了吗？我还得再想想，你先回吧。是，我走了，找我的话去口上就行了。看来你们是不行了。看你往哪跑，你给我站住。救命啊，站住。救命啊，救命啊，给我站住。好疼啊。等等。我怎么在移动啊？离得这么远，我看纪晓龙怎么救你。又被抓住了，放我下去啊。使劲喊吧，没用的。师傅，我来了。放我下去。小龙。别跑了，他又来了。又站住。师傅，
这种事情怎么能让你出手呢？我来搞定就好了。师父，你又教了我一招啊。这还不算什么，为师以后会教你更多的。啊，谢谢师父，我送你回家吧。哦，热血的青春。口香糖，好吃。错，这不是给你吃的。烤香糖，那这太好吃了，真好吃。头脑简单的飞机，烤香糖好吃吗？啊，瘦高高，你这个办法真是太妙了。吹呀你，吹呀，吹呀，你倒是吹呀。你还想跑？休想跑。熊大街这个笨蛋，把古仓门关上，咱们来个关门抓鸡。别跑，别跑。看你往哪跑。熊大鸡，别藏了，我知道你就在附近。别跑，不要跑，站住。熊大鸡，站住。师傅，你这是干什么呢？是纪小龙。什么？我明白了，师傅，这是您的一种新式练功方法啊，我要赶紧记下来。师傅，你什么时候教我呀？我明白了，是我太心急了。您不教我，肯定有您的理由。那我不打扰您练功了，先走了。熊大鸡，我来了。让我看看啊，熊大鸡飞走了。师傅，师傅，我知道我还不够资格学你的绝技，但是你放心，我会努力的。哎呀，糟糕，我忘记关木房的水龙头了。师傅，我走了。纪小龙走了，熊大鸡，我们来啦。Thank you.
三、四、一共有五个南瓜。这个看起来比较适合，去测量一下。大小合适。不错不错，这个不错，就它了。南瓜这么大，鸡舍那么远，怎么搬得动呢？嘿，哟哈，吼哈，啊哈，有了！哼，鸡小龙，鸡小龙，嘿，过来帮帮忙！南瓜，一定是让我帮他把南瓜切成块，做成南瓜羹。他想干什么？嘿嘿，鸡小龙，哎呀，谁让你把它打破的？鸡丁，你不是要做南瓜羹吗？所以我就弄成块状了呀。小龙，这是为了南瓜节特地准备的南瓜。南瓜节？这南瓜用来做什么呀？南瓜节就是要用南瓜来做各种各样的装饰品，把咱们农庄变成漂亮的南瓜世界，欢迎人们来咱们快乐农庄狂欢。那现在怎么办？当然是给我到仓库去拿新的南瓜来，否则，我马上去。我有那么可怕吗？南瓜的大小要适中，形状要够圆滚，质地要够硬，太熟太嫩的南瓜都不行。千万要记住，不要选错了南瓜。好像太大了。这个好像差不多。这个太小了。这个大小适当。南瓜的形状一定要够圆滚，一定要选圆的。太好了，找到形状圆滚大小也合适的了。这个质地也太脆弱了，这个鸡丁挑个南瓜还一堆条件，穷讲究。那些看起来不错。这些南瓜够圆滚，质地也硬，大小也适中。就是你们了。太好了，南瓜好是好，就是有点重。怎么才能把它们运回去呀？有办法了。
是，地震了吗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既定，南瓜，到了。我真是服了你了。哇哦！小龙，院子里的线路都布置好了吗？都弄好了。哇哦！咱们南瓜节的准备工作正式完成，就等大伙儿来喽。树高高，今天好奇怪呀，怎么农庄里黑漆漆的，一盏灯也没有？太阳才刚刚下山啊，难道这么早就熄灯睡觉了？说的也是啊。不管那么多了，这可是难得的机会。四代祖先保佑，四代祖先保佑，祖先保佑。不管那么多了，走。树高高，好像不对劲，这里好黑呀，我怕。笨蛋，别出声，快走。今天是怎么搞的，这么黑？不过我们可以趁黑。树高高，我有不祥的预感。你能不能给我安静一会儿？树高高，你怎么了？这是什么？哇，好可怕呀！上天保佑，保佑我！瘦高高，是你吗？恶魔！救命啊！呼！别过来！走开！走开呀！别过来！你再过来，我就。我跟你拼了！我刀死你！刀死你！叫你出来吓人！叫你出来吓人！瘦狗狗，好呼呼！你这个笨蛋！瘦狗狗，我以为你是恶魔呢！还不快帮我弄开！是。笨蛋，这世界哪有什么恶魔呀？就算有，我瘦狗狗也不会害怕的。你看，恶魔出现了！瘦狗狗，你不是不怕吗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等等我！好可怕呀！快跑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快跑啊！总算没追上来，吓死我了！鬼呀！白痴，是我！好可怕呀！再这样下去，我们会被吓死的，还怎么去抓鸡呀？树高高，我们还是先回去吧。树高高，怎么了？鬼呀！鬼呀！死我了！终于弄完了。